我天生就支气管不好，大家就常常跟我做朋友，常常就叫我。你知道露营呢，你咳了一声之后，你千万不要咳出那一声。你咳出来了，连完笑没完没了。然后我知道我有这个镜头，就是我真的不能咳，我就忍。那一天呢，是我旁边的来宾，他在讲他被这个富二代呢棒撒的事情，哇，他就是被骗感情的事情。然后他在讲的时候，我知道我要来，我就。你就这样以为你哽咽了？你知道我忍到，因为我忍到除了整个脸涨红，我知道我千万不能咳。我真的千万不能咳了就完了，我就一直哭了。对，我就脸涨红，然后就开始流眼泪，因为就，然后你怎么这么感动？对，旁边来宾，风雨，你有这样的经验吗？感同身受，感同身受。如果我现在在录影，然后我又很想咳，哪一个我可以按，然后把的部分按下去？对对，因为他现在快要咳了，所以他现在预防了，快要咳了，可以。这叫太渊穴。那基本上就是走肺经的部分，那就是往横纹，然后跟我们大拇指的这个地方有个凹窝，可以做一个揉压。会被发现的。对，基本上就是可以做一个就是默默的可以去做按压那个穴位，其实对于改善那个咳的部分，其实会稍微有一点帮忙。我自己也咳了，好用哎，每个人都会有这种状况。